没有哎，没有特别庆祝，就是跟家人吃饭了。因为我已经好多年没有，就是像以前那样，每一次生日就要大开 party 啊，大过那样。就好像自从有了小孩之后就没有，因为要先帮那个他爸爸过生日，然后再来是我女儿过生日，然后轮到我的时候，我已经完全就没有力气了。尤其弄女儿的生日超累的，还要帮她找学校的那个小朋友啊，那对他们也不是有酒喝就好了，还要帮他们 有酒，大人就很好搞定，还要帮他们找什么魔术师啊，然后气球啊布置，然后邀请小朋友，然后因为小朋友要吃的东西，你又要去找那个就不甜的啊，然后不是巧克力，哇，超麻烦。没有啊，从他一岁的时候还好，一岁就在我们家楼下那个就是那种交谊厅，就家人。然后2岁的时候就开始去找亲子餐厅。然后因为今年就是他读书嘛，那每一个我们的群里面他们的同学就是生日，妈妈都会发邀请。那他们都知道女儿的生日，我就不好意思不邀请，就一定要照大家的那个流程。别人的也会去参加。别人也会去啊，因为就是小都是同学小朋友，那小朋友很快，就是大概2点到5点就结束那样子，不用去比什么排场啊什么的，就是只要小朋友开心就好。那小朋友其实很容易满足的，你有一个气球哥哥跟那个魔术师在那边搞定，爸爸妈妈全部在旁边喝酒。对啊，哎，收拾，对啊，要上衣上法对，收拾，脱当然。衣什么的，有吗？破衣，哎，现在破衣很难吗？太轻松了。真的哦，那现在最高的就不要跟那个长寿的那种比，最高的是多少？1点多，就是像我们这种周播剧最高的1点多。哦，破一就，那我们现在男孩有破一吗？破一要轻松吗？要啊，来亲破一要，哦，看看哪一只，三个都在声音啊，三个都在声音，对，因为我这时候，我那时候我们在就是在找演员的时候定下来的时候，我说，哎呀，怎么那么巧，三个女主角都是妈妈，因为。不知道，可能现在因为大家就开始有生嘛。以前我们比较年轻的时候，全部的女主角也都是年轻的啊，20几岁、30几岁。然后这一次就是三个女主角都是妈妈，而且最年轻的已经生了2个了。对啊，曼殊啊，那时候她好像才生完4个月吧，还是5个月之类的。就觉得对啊，就是也不见得说你结婚生小孩之后。就不能再拥有自己的事业，我觉得反而你感觉你完成了人生的某一些大事之后，你更可以把你的心思放在你自己喜欢的工作上面。那前提之下，当然是你有，就是有家人可以帮你一起照顾小孩这样子。那我们其实都蛮好，我们都有还是有跟小孩相处，小孩都有来台中跟我们探班呐、啊，一起住一下下这样。说到再生一个，表情好像有一点卡住了，情绪化。卡住。有这个想法吗？矛盾，有一点矛盾，对。会觉得他一个人蛮孤单的，但是就是又现在又觉得。距离就会离得有一点远，他们变成就因为他4岁啦，对，在就是5岁，然后又跟我又好像有点远，我已经高龄产妇了，对啊，没有4岁，4岁，刚刚满4岁，可是他没有喊过说要离每天喊，对，他没，我真的好想要一个。baby 哦，我说你不是有好多吗？我要真的，
因为就在家里面就都是他一个人跟大人嘛，所以他就是他的好朋友，就是他那些兔子的娃娃，然后每天就是跟兔子在那边办家家酒那样子。我，哦，你以后长大就会有了。你以后长大就会有，对对对对对对对，不要着，对，不要着急，你以后长大就会有了。我如果现在想要，我说你现在还不够大。